在战乱四起的平安时代，人鬼共存，人心惶惶，各式各样的鬼魂游走在人间，因此能够观星卜卦降服鬼怪的阴阳师就此诞生。隶属于宫廷的阴阳师与大臣同进同出，不仅能在天皇面前出谋划策，还能为妃子排忧解虑。受到众多妃子信赖且独来独往的阴阳师安培晴明难免遭人妒忌。这天大臣质疑阴阳师的能力，并与晴明打赌，要他不用双手了结蝴蝶的性命。他取一片绿叶吹到飞舞的蝴蝶身边，低声念咒，便将蝴蝶一分为二。凡夫俗子自然被吓得屁滚尿流，只有袁博雅惋惜美丽的蝴蝶就此死去。将军家长了一个奇怪的大瓜，认为该请晴明来看看。博雅十分反对，杀死蝴蝶的晴明让他反感，且坊间传闻晴明的母亲是一只白狐。偏偏是博雅被派遣到晴明府上，晴明和三名侍女的调相让博雅极不自在。晴明双手一挥，将侍女变成纸片。紧接着博雅看见院中可爱的女子变成蝴蝶，博雅十分开心，因为这只活生生的蝴蝶正是作为赌约的那只。晴明为将军家的大瓜解咒，一分为二后里面是一只黑蛇，假若没有解咒，吃此瓜者五脏俱损。二人为找到毒害将军的人，一路尾随黑蛇来到河边，原来是一个为情自尽的女子，她变成鬼怪不为别的，只是想陪在将军左右罢了。喜爱暗夜奏敌的博雅与一女子邂逅，两人虽有一车之隔，但十分投机，成为知己。后宫风云巨变，皆因新皇子降生后染上怪病。在博雅的反复劝求下，晴明找来一个美丽的女人青音，一同为皇子解咒。晴明欲将咒转移到青音身体里，原来施咒者是宫中阴阳师的首领藤村。晴明与躲在暗处的藤村斗法，最后晴明获胜。青音就像是一个不会被损坏的载体，他将咒装载着然后释放。在皎白的月光下，晴明与博雅由因爱而生的咒谈起爱情，十分愉悦。博雅爱上了马车里的女人，他向女人表白后，女人表示自己正陷入一段痛苦的恋情当中，女人正是失宠的妃子辅姬。辅姬在博雅的再次告白下泪流满面，痛心拒绝后离开了。一心谋反的藤村与辅姬的父亲勾结，将晴明与青音陷害，二人被冠以谋害皇子之罪。晴明虽被左大臣救下，但藤村立刻偷袭晴明，青音为晴明挡了致命的一刀，稍作休息便毫发无损。原来150年前早良亲王因谋反被处死后诅咒了天皇，青音为守护天皇吃下令人长生不老的人鱼肉，永远守护坟墓，造化弄人。青音竟是早良亲王的爱人，两人以景灵作为定情信物。藤村再次与辅姬父亲联手，皇子再次受到毒害，晴明确认是活鬼作祟，一个没有死却变成鬼怪的女人。为打破诅咒，晴明与天皇会见，设下圈套，利用弑神以女鬼上钩。女鬼低声责怪天皇的稻草人弑神，女鬼虐杀着稻草人，悲伤地唱起月之歌。博雅和天皇同时认出辅姬，不自觉发出声音的天皇让辅姬察觉陷阱，博雅现身保护天皇，与辅姬扭打在一起。晴明将辅姬背后的符咒揭下，上面赫然写着对博雅的诅咒。辅姬暂时恢复清醒，他面对博雅的爱意和天皇的忏悔十分动摇。这时藤村再次施法，将辅姬彻底变成了妖怪。天皇仓皇而逃，而博雅则紧紧拥抱着辅姬，他希望拯救这个他深爱着的可怜女人。尖牙刺进博雅的手臂，一句心甘情愿让辅姬湿润了双眼，似乎将他从仇恨的诅咒中唤回。他拔刀自刎了，死前变回原貌的辅姬向博雅表达了爱意。辅姬在博雅的笛声中从这人世的仇恨中解脱，他们终以最好的面貌相拥。藤村来到早良亲王的墓地，用鲜血打破结界，释放了早良亲王的恶灵。恶灵与藤村合二为一，他要复活死去的军队，在地面建立首都。长安城陷入混乱，血流成河。青音告诉晴明博雅有难，博雅是天皇的守护者，晴明必须与他联手。博雅决心为辅姬报仇，与藤村决斗时发现藤村刀枪不入，博雅中箭。晴明赶来时为时已晚，博雅早已在死生之间徘徊。青音提出将生命献给博雅，在藤村追寻着四处逃生的天皇时，晴明将青音的生命灌输给博雅，将其复活。青音的爱情让早良亲王的灵魂放下仇恨，二人一起超生。藤村不听晴明的劝告，执意叛乱，他手持武器一来二回，晴明暗中施咒，
在藤村自以为杀死秦明的时候，他便被在一旁念咒的秦明束缚，藤村斗法失败后自尽。平安的两个守护者又隐于闹市，恢复了恬淡的生活，两人互相欣赏，过着快乐的日子。